我们再来开一首啊，我不要求你进到这屋里来，请到我无量的寂寞里来吧。哎呀，这个说的真是对啊！你在那里很寂寞、很烦闷，来了一个朋友进到你屋子里说：“哎，今天天气很不错啊。”废话嘛，现在是这啊，他进在你屋里，他不能进入你的寂寞，有用吗？没有用啊！所以这里讲针对了，说是啊，不仅我并不要求你进到我屋子里来。我只希望啊，你能够进入我的寂寞啊，那就是说，人生在世，希望能够至少成为一个自信的，对不对啊？他能够了解你，他能够进入你的寂寞啊，这个人生才有意义，是吧？否则的话，你太孤独了，太寂寞了很悲惨。哎，这个说的很亲切的。就是我们人类的一种这个基本的一个需要啊，是如此。